好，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演练8的第2小题。这个题目啊，他说要求 sigma k 从1到50，然后是1加2加到 k 分之1。哇，这看起来好像有点困难呢。它的意思就是说，你要求的就是，好了，我们先把它算出来，我们再来讲。好，要求的东西哈，不要让同学让你觉得很困难。好，我们先让你觉得很简单。好，这个题目呢，你要求的话，你觉得困难的点就是在这一串嘛，对不对？这里一串你就觉得有点困难。但是它是一个什么数列呢？等差数列。等差数列1加到 k， 它是可以求总和的啊。所以你第一步就先把它变成它的总和。好，所以一串很长，你觉得很困难，先把它变成稍微短一点，比较不会那么困难。那1加2加到 k， 它等于多少？等比数列，上底加下底，k 加1或者1加 k 都可以了。好，两个相加，乘上它的项数有 k 项除以2，是不是就长这样？这样没问题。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它就变成了1除以1去除以这一项，那除以一个分数就是等于乘上它的导数，所以就是变成乘上这个的导数就是 k 加1乘以 k 分之2，它就变这样。所以这一串就变这样，它乘以1可以不写，那所以它就其实就是这个，其实就是这个翻上去了，就是它这样整个翻上去，好，所以就要直接翻上去了哈，那就等于好这个 k 加1乘上 k 分之2，好，那这两个相乘。分之多少可以猜啊？同学，这两个相乘分之多少可以拆成两项相减？1。那现在那是2怎么办？把2先提出去啊，懂吗？它不是1，你就先让它变成1啊。那怎么样变成1？这个2，那就把它提到前面去，那就不就变成1了吗？这样你会吗？好，那变成这样子的话，后面这个你就会算了。但是同学不要忘记，我上一次有讲过，这个要小的分之1减大的分之1。好，因为1/3减1/5，1/3才会比较大。你如果1/5减1/3，你就错了。分母要越小，整个分数才会越大。好，所以这里呢，你不妨一开始就可以把它写成 k 乘上 k 加1。那小的写在前面，这样你再猜，比较不会写错。好，所以它就会变成了2倍的 sigma k 从1到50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就是 k 分之1减掉 k 加1分之1，对吧？好，那所以呢，这样子的话，它就会变成2倍的。乘上这个呢是1带进去就是1/1减2/2，2再带进去就是2/1减1/3。好，一直点，最后50带进去10/1减51/1。所以它答案就是2乘上1减51/1，就是2乘上51/50，就是51/100。好，那这个我们刚才讲过，就是说，好，先把它重新讲一次。就是说你觉得比较难是很多个相加，那这个相加如果可以求总和，就把它变成总和，因为总和比较短，好，很长的很麻烦，那变成比较短了，该除的翻上去就翻上去，或者除的变成，看它会变多少。然后它如果是像这种相乘的，你就最好是上面要它们两个相减。那它们两个相减不是，那就是看看该提出去多少或者乘以多少，就是把它变成这里是你要的，然后再乘上一个常数没有关系。那这个你要的就可以求出来，再乘上这个常数就好了。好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好，那这个题目它其实如果说
它不会写成 sigma 哦，题目它直接1带进去，其实1/1，2带 k 等于2带进去，1加到2，你就1加2/1；k 等于3带进去，1加到3，1加2加3/1。好，所以有时候题目是写这样，到50了，这边就到50。题目是这个样子。如果题目给你这样，就先把它换成它，换成它再整个再做。好，题目如果是这样，就先找出第 k 项，这1加到第一项加到1，第二项加到2，第三项加到3，第 k 项就会加到 k， 所以第 k 项 ak 就写成这样。那 ak 这个先把它做一做，搬上去以后，好，然后你就会做了，这样可以吗？